学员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开始学习 TCCE 云运维高级系列课程。本课程将由真实运维场景和实际问题引出运维概念，介绍顺应云计算技术趋势的运维解决方案及技术体系，涵盖了热门运维技术框架和工具实践内容，并且使用了真实云环境实验和演示，帮助学员深入了解业界大规模云端运维解决方案。通过本课程的学习，学员可以提高自动化运维编程技能，具备设计和建立相关运维工具架构和流程的能力。首先，我们开始本课程的第一课，初探云端服务运维管理。在第一课中，我们会从运维工作场景入手，让大家首先了解传统运维场景中面临的问题，然后介绍当前公有云服务的一般通用技术和服务模式，让大家熟悉腾讯云的云服务器相关 API 的调用格式和方法，最后进入我们的实战环节，演示通过 SDK 来调用腾讯云 API。 首先，我们来关注一下云端服务部署有怎么样的挑战。在日常的运维工作中，运维工程师常常会面临繁重的工作任务，例如我们将互联网公司的业务系统简化成了这张架构图，该架构由负载均衡系统、前端 Web 界面、后端数据库组成。如果使用落后的手动部署方式，重装操作系统都需要花费大量时间，再加上每台服务器重新配置网络环境、互相之间的环境参数变量配置、数据库的迁移维护等等，要将这三部分部署为可用的服务系统可能需要几天时间。在互联网时代采用的系统架构通常采用可横向扩展的方案，这样一来部署和维护的工作就显得比较重复。在系统规模不断扩大的基础上，如果是手工传统运维的工程师，会面临工作量直线增加的困难。互联网时代也是高速运转的时代，产品要求快速抢占市场、快速试错、迅速转型。在这样的市场环境下，开发团队一般都会选择快速迭代的策略，就是系统先出原型，再慢慢改进优化、增加功能、查漏补缺。这样一来，就要求运维团队能够跟上迭代速度，向开发团队提供有力的支持。如果还是需要花大量时间用于部署和维护，必然会拖慢整个产品团队的进度。所以在面临的挑战越来越大的情况下，将大量时间浪费在落后的运维方式上是不值得的，也是市场不允许的。面对传统运维效率低下的问题，新时代运维的目标是在有限资源情况下，将交付时间从天级缩短到分钟级。要做到这一点，需要充分将运维工作自动化，因为程序是不用休息的，可以有效利用工程师不在的时间，也可以将人工繁复的工作迅速地处理掉。下面我们在后面的几课中会从几个方面讲解怎样提高运维效率。这一课是介绍怎样在云的环境下利用公有云服务 API 将重复繁复的手动部署变成高效的自动化部署。本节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接着，让我们来熟悉一下云 API 的服务架构。云计算从概念上划分有很多种类，比较常见的分类是从服务提供者来划分的，可以分为公有云、私有云和混合云。公有云是第三方云计算提供商提供的云服务，优点是常常由比较大的供应商提供服务，从功能强大和健全的数据中心中分配计算资源给用户，用户可以花相对较少的开销使用到非常专业的资源。私有云是针对某用户专门建立的云，好处是为用户需求量身打造，基础设施大部分为一次性的投入，另一方面对数据安全敏感的用户来说有必要，但是对需求量不大的中小型用户而言，维护的成本会相对较高。而混合云中含有前两者的形式，就是说一部分服务放在公有云里，一部分放在私有云里，这样用了公有云的现成服务，又保证了定制化的灵活性和极高的安全性。我们在本课程的第六课中会展开介绍混合云相关的内容。还有一种常见的云计算分类是按照服务商提供的层级来划分，可以分为 IaaS、PaaS 和 SaaS， 即基础架构级服务、平台级服务和软件级服务。如图所示，这三者之间提供的服务的层级不同。 IaaS 覆盖了网络、存储、服务器、虚拟化最基础的四层，提供的服务是基础设施，可以看作云服务商提供了一些服务器给用户，比如腾讯云 CVM 这种基础的云服务。 PaaS 增加了操作系统、中间件和运行时给用户，
可以看作装好了开发环境的服务器。比如腾讯分布式服务框架 TSF 提供了 Spring Cloud 的微服务 PaaS 平台，用户接入服务就直接使用分布式服务定制自己的后端，而 SaaS 是覆盖最多的，包括了应用的服务，用户可以既买既用已经成型的服务，比如腾讯云商业智能分析服务，接入后可以直接获得 BI 分析结果。这三种云服务从低到高排列，服务层级越低则用户的应用越灵活，越高则用户的针对性越强。这三种服务方式有不同的目的和用户群体，大型的云计算提供商一般会提供几种服务，针对不同的服务的特点选择不同的形式。 IaaS 是最为常见的公有云服务形式，即云服务商会提供基础的计算、存储和网络资源给用户。相比于用户去购买物理机，用户还可以得到灵活的部署和配置空间，省去了很多硬件维护和配置的工作，还可以得到强大的资源接口。本课程的大部分内容是基于 IaaS 来展开的，因为相对来说在 IaaS 的服务场景下，运维工程师才会有更多的工作要做，也有更多空间可以发挥。假设如果运维的环境还是面临一台台的物理机服务器，或者是自建的虚拟化环境，要实现我们后面课程涉及的各种运维管理自动化的工作，需要更多更贴近硬件和系统层面的配置与开发工作。对于一般的对基础设施没有特殊需求的应用供应商来说，成本太高，甚至不可实现。Web Service 是一种通过标准 Web 协议通信的和平台与编程语言无关的一种服务方式，而 RESTful API 是 Web Service 的一种形式，迄今为止也发展了十余年，在互联网时代被广泛采用，经过了大规模的访问以及长时间的考验。我们这里学习的公有云服务 API 也使用了 Web Service， 遵循 RESTful API 请求格式，利用了基于 HTTP、JSON 等成熟技术的稳定高效的接口。服务端和调用服务的客户端是完全隔离开的，对调用服务的客户端也没有任何平台和编程语言方面的要求，非常方便灵活，为实现自动化运维和高级运维开发提供了可能性。本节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接下来我们介绍使用腾讯云 SDK 操作 API 进行云端服务管理。在介绍完概念和架构之后，我们来了解一下腾讯云 API 及应用介绍。在上一节中，我们介绍了云服务的几种类型，腾讯云为客户在不同场景下提供了 IaaS、PaaS 和 SaaS 不同类型的解决方案。在上一节中，我们也分别举了例子。本节课我们主要关注腾讯云的 IaaS 服务，看腾讯云为用户提供的基础设施服务有哪些，云服务器 CVM 的相关接口应用，以及可以基于这些基础服务 API 实现运维自动化的功能。腾讯云提供了功能强大的 API， 迄今为止腾讯云 API 已经发展到了 3.0 版本。当前腾讯云全部采用了基于 HTTPS 请求的方式，增强了安全性。因为 RESTful API 是基于 HTTP,HTTPS 来通信的，熟悉协议的同学应该知道 HTTP 协议有几个常用的方法，包括 GET、PUT、POST、DELETE 这几种方法。 GET 表示获取， PUT 和 POST 都创建和更新实体，而 DELETE 用于请求删除某个资源。而我们现在学习的腾讯云开发接口大部分都支持 GET 和 POST 的两种方法，推荐使用 GET 方法。其中 POST 的方法要求在请求的头部信息中把 Content Type 设置为特定类型，这两种方法均要求 UTF-8 编码。通过腾讯云 API 健全机制来保证服务的安全，一会儿我们会展开介绍。我们可以通过下面的链接来找到 API 的具体格式，待会儿我们具体演示时也会带大家大致浏览一下文档。腾讯云 API 同时支持 POST 和 GET 请求，需要注意两种方式不能混合使用，即使用 GET 方式则参数均从 Query String 取得，下面这个例子就使用了 Query String。 如果使用 POST 方式，
则参数均从 request body 请求正文中取得。稍后我们为大家介绍 request body 是一种 JSON 对象的格式，而这时 query string 中的参数将被忽略。两种方式需要填入的参数内容其实是相同的。一般使用 get 方式，当参数字符串过长的时候才考虑使用 post 的方式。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post 的请求。如果使用 post 方式请求服务，要保证 HTTP header 当中 content type 的值为这个指定的类型。所有的参数应该放入请求正文 request body 当中。我们可以看到 API 的入口并没有带 query string。 公共参数还是和 get 方法内容一样，格式变成了 JSON 对象格式。这个例子是获取可用区的信息，和刚才获取实例的 API 不同，这个 API 没有指定参数，所以填好公共参数即可。刚刚我们讲解了 API 的调用方法，在调用腾讯 API 时都需要遵循公共参数的格式要求，即时填入当前的时间戳。最终用于调用的签名字符串也有一套计算生成的流程。我们看右边的流程图，健全串通过输入的安全凭证 Security ID 和 Security Key 经过对参数进行排序，拼接和编码，拼接原文字符串，使用哈希签名 Base64 编码得到最终签名串。可以想象这整套过程很难在时间要求范围内人工计算完成，所以在调用公共服务 API 时一般都使用编程的方法，这就是我们后面要介绍的 SDK。 在这一环节我们挑选出了一些比较基础和常用的腾讯云 API， 主要集中在云服务器和私有网络产品中。有了这些常用接口，用户就可以自动化的使用 IaaS 的基础服务，实现一些常用的运维管理功能，根据业务需要来构建和托管软件系统。地域是公有云里一个常见的概念，因为公有云的用户分布在不同的地方，选择各个地方建立数据中心，然后用户就可以就近选择数据中心的服务资源来使用。而根据不同地域的特点，不同可用区域云服务可能会有一些区别，比如云服务器的配置型号会不同。所以在使用之前，我们可以先自动化确认一下我们想选择的可用区是否有对应的功能开启了。配合一些功能开放的询价接口，我们还可以自动计算一次部署所需要的云资源费用，实现智能运维。用户可以通过地域相关接口查询各地域的腾讯云可用状态以及提供的服务能力种类。实例的接口用于腾讯云中云服务器的管理，包括创建、启动、关闭、重启、各种属性修改与查询等功能，覆盖了实例的整个生命周期。从头开始部署多服务器环境时，把实例管理自动化是非常必要的手段，用户可以方便地根据策略增删查改云服务器。在后续的实践环节中，我们会有相关的详细演示。镜像相关的接口可以用于创建自定义镜像，在高级快速部署的场合中，建立好定制的镜像也是关键的一环，所以在第二课中我们会展开说明和演示镜像的使用。利用腾讯云提供的接口，我们可以方便地管理用于创建环境的镜像，将之前制作好的镜像投入到腾讯云中，也可以共享给其他用户。在跨区域使用镜像时，要通过复制镜像接口将镜像复制到目标区域。安全组是用于管理虚拟机访问流量的一组规则，安全组的入站规则和出站规则分别通过 ingress 和 egress 两个数组输入，每个方向的规则数量有限制，系统默认的最后生效的全部 drop 的规则不需要输入，也不计入规则数限制中。比如有些规则会开放所有的端口，有些规则只开放 22SSA 端口等等。安全组规则可以绑定到云服务器实例上，也可以绑定到某个网卡上。安全组还可以嵌套一个安全组包含另一个安全组的规则。弹性公网 IP 是在云环境中与用户账户绑定，而不是与虚拟机实例绑定的 IP 地址。这种弹性 IP 地址防止了云中相对频繁的开关机状态变化带来的 IP 变化，进而避免了服务因为 IP 变化带来的中断，也可以通过将弹性 IP 重新分配给其他实例来达到规避某个实例的问题。弹性 IP 相关的 API 可以为自己的账户创建、释放和绑定解绑弹性公网 IP。 在 IaaS 服务中，因为系统会涉及到多台服务器的权限和登录管理，为了强化 CVM 远程登录的安全性，腾讯云使用密钥队对 CVM 进行安全管理。密钥队是通过算法生成的一对密钥，在生成的密钥队中
一个向外界公开，称为公钥，另一个用户自己保留，称为私钥。密钥的公钥内容可以通过这个接口查询，但私钥内容系统不保留。在密钥相关的接口中，我们可以增删查改密钥对，也可以导入到自己账户，绑定与解绑密钥和云服务器。绑定到云服务器后，即可使用该密钥访问该服务器。本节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首先，我们介绍腾讯云 API SDK 的安装和使用方法。腾讯云为用户提供了不同编程语言的 SDK， 以适应不同的应用开发场景。如果大家对上一节中介绍的 API 的调用方法有了比较好的认识，就会比较容易理解 SDK 的工作原理。因为 SDK 其实是对 API 调用的一种有效封装，让大家在调用 API 的时候更加方便快捷。腾讯云 SDK 有 PHP、Python、Java、Go、Donate 和 Node.js 六个版本。从 2.0 升级到 3.0 后，增加了 Go 语言的支持。在本课程中，会使用 Python 版本为例讲解 SDK。Python 作为一门非常易于入门和使用的编程语言，在近十年当中越来越受欢迎。运维开发作为一种快速跟进和迭代的工作，需要一种像 Python 这样的脚本语言来提高效率。熟悉了 Python 的 SDK 的使用后，其他语言或者框架的版本在各自的语境之下实现类似的功能，使用也大同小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Python SDK 的安装。腾讯云 3.0 版的 SDK 已经从 Python 2.7 升级到了 3.6。因为了解 Python 的同学应该知道， Python 2很快不再被官方支持，当前开源社区也在从 Python 2转到 Python 3当中。所以首先我们需要在操作系统中安装好 Python 3.6， 并配置环境变量。安装 Python 的包一般是两种办法， Python SDK 也不例外，一种是通过 pip 安装，如果通过 pip 安装就直接通过这条命令安装即可。另一种是通过源码安装，通过源码安装也很简单，从 GitHub 的源码库下载或者克隆下来代码之后，使用这条命令安装即可。接着我们来分析一下 SDK 的代码结构。 Python SDK 源码的结构是很清晰明了的，调用关系也比较简单。首先 Examples 目录下有两个简明的调用实例， Tencent Cloud 目录是 SDK 的主体部分，包含支持的腾讯云 API 调用功能，比如 CVM 云服务器、 VPC CU 网络等。展开目录就可以看到这些支持的功能包。另外还有 Common 包是 API 通信模块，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读一下代码，就能知道认证和健全是怎样通过 Python 脚本完成的。最后 QCloud API 目录中含有旧版的 SDK， 在本课程中不再介绍 3.0 以前的版本，但是使用 SDK 的方法原理基本相同，只是新 SDK 对每个功能的对象化做得更好，使用起来更方便一些。在第一次使用云 API 之前，用户首先需要在腾讯云控制台上创建安全凭证，前往云控制台页面的用户名、访问管理、云 API 密钥菜单，点击新建即可新建一对安全凭证。安全凭证包括 Secret ID 和 Secret Key。 Secret ID 是用于标识 API 调用者的身份， Secret Key 是用于加密签名字符串和服务器端验证签名字符串的密钥。 Secret Key 必须严格保管，避免泄露，如果泄露，任何人都可以通过调用 API 来执行一些云资源的访问和操作，这些操作可能涉及非法行为，而且会产生费用。密钥创建完成后，大家可以看到在界面截图中有刚才创建的 API ID 和 Key， 稍后我们在 SDK 的使用中也会填入这些信息。 SDK 的所有操作和访问也会以当前创建 Key 的用户身份来进行。在每一个需要调用腾讯云 API 的 SDK 脚本中，都需要用到刚刚创建的 API key， 在稍后我们演示的简单示例文件中有相应的位置填入 ID 和 key。 下面我们就开始演示 Python SDK 的安装和使用方法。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演示环境，演示的这台机器上已经装好了 Python 3.6， 已添加好了环境变量。大家在安装 Python 的时候注意一下，第一个界面选中复选框添加环境变量，避免再手动操作一遍。现在显示的是微软的 VS Code 开发工具，在安装好 Python 相关的支持包以后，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免费又强大的 Python IDE 了。我们现在已经打开了腾讯云的 Python SDK， 大家可以看到左边的文件结构，右边是编辑区和执行环境。在脚本编辑完成后，就可以直接执行演示了。
我们可以先看一下 Python 的版本号。我们可以看到屏幕上显示的是 Python 3.6.5。我们先来看一下官方设立的第一个脚本 Describe Rules。这个脚本用于查询可用区的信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脚本比较简单，主体执行操作只有5行代码。首先，脚本导入了必要的产品模块，因为调用的 API 属于 CVM 云服务器产品，所以导入的是 Tencent Cloud.cvm 点版本号中 CVM Client 和 Models 两个模块。CVM Client 封装了所有属于 CVM 产品的 API， 而 Models 可以找到所有 CVM API 中使用的对象类型。有了 CVM Client， 我们可以像调用方法一样调用 API， 比如这里的 Client Describes Rules。而有了 Models， 就可以获取所有这些 API 中需要用到的对象类型，不用自己去一个一个写 JSON 对象了，非常方便。比如我们在这里输入 Models， VS Code 会列出所有当前 Models 下属的对象类型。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脚本的执行逻辑，主体部分放在一个 try 模块中，如果中间任何一步出错都会抛出异常，如果是 Tencent Cloud SDK Exception 类型就会打印错误信息。主体部分先实例化了一个认证对象，把 Secret ID 和 Secret Key 填进去，把刚刚的认证对象和指定的可用区传进 Client 对象，通过 Models 实例化请求对象，再把请求对象作为请求参数传入真正执行的 Client 方法，相当于调用了 Describe Rules 这个 API。 这个 API 不存在特别的指定参数，所以 REQ 没有做任何设置，直接调用方法即可。最后是打印出返回信息。我们再来看另一个复杂一点的脚本，用于查询当前账号云服务实例的信息。和刚才的脚本相比，同样是直接调用 API， 增加了 HTTP Profile 的配置项，把 API 的输入指定为了上海的地域入口，指定了用于执行 API 调用的 Client 的参数。在 API 的指定参数部分也稍微复杂一点，演示了用对象和 JSON String 两种类型来定义参数的方法。在 SDK 3.0 之前，只能用 JSON String 的方法定义参数，最后再执行方法 Describe Instances， 再打印输出。分析了一遍两个脚本之后，我们把正确的 Secret ID 和 Key 填入，执行一遍脚本。获取 Secret ID 和 Key 的方法在之前的内容中讲过，需要进入腾讯云控制台中获取，还需要手机号验证。我们来填入正确的 Secret ID 和 Secret Key。然后来执行一下脚本。在执行脚本之前，请确保 SDK 是正确安装了的。首先，我们执行 Describe Rules 这个脚本。我们在脚本中填入的地域为上海这个区域，所以这个脚本返回的是上海一区到上海四区四个可用区的情况。返回的格式都是以 JSON 对象的格式返回的。具体的格式定义可以在 API 文档中查阅到。接下来我们来运行第二个脚本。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当前脚本里面地域的设置。当前我们在示例脚本中设置的地域是上海这个区域。我们调用 API 返回的结果是在这个区域当中我们没有可用的实例。我们看一下我们实际的情况。从我们的云控制台中可以看到，我们在北京一区和北京三区分别有两个可用的实例。我们将脚本中的地域从上海区改到北京一区和三区，再查询一遍看一下。
这样我们的脚本就改好了。我们再来运行一下，看一下结果。我们可以看到 API 调用的返回有两个可用的云服务器实例，跟我们在云控制台中看到的结果是一致的。这就是我们第一个演示。本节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刚才我们演示了 SDK 的基本应用，现在我们开始挑战更复杂的实践内容，利用 SDK 来实现自动化运维的功能。首先，我们把现在要做的实践任务和本课讲解的知识点链接在一起。这个实践会用到腾讯云 API Python SDK 的调用方法，使用腾讯云 SDK 的自动化部署脚本的技术，需要了解腾讯云功能 API， 涉及到一些基本 API 的使用，至少要有查阅 API 文档的能力。具体实现的功能包括启动云主机、修改网络安全组、绑定弹性 IP 等。接着是我们这次实践的内容。本次实践目的主要是通过练习熟悉使用腾讯 Python SDK 调用 API 的方法。看下面这个流程图，就是我们这次编写脚本的逻辑流程。首先，我们通过 API 创建一个腾讯云主机，然后因为创建好的云主机有一个启动过程，我们需要设置一个循环，每隔5秒检查一次是否新建的云主机已经可以使用。可以使用之后再执行修改安全组、创建并绑定弹性公网 IP 的过程。弹性 IP 的申请也有一个从分配到可用的过程，所以我们也设置了一个循环的等待。下面我们开始演示这个过程。我们再次回到演示界面，这还是刚才 VS Code 搭建的 Python 开发环境。根据我们刚才介绍的实践内容逻辑流程图，这个自动化运维流程大致分为5个步骤，涉及6个 API， 6个 API 分别属于2个功能产品，云服务器 CVM 和私有网络 VPC。 为了提高这个实践演示的交互性，我们留出了最后一步绑定弹性 IP 作为现场演示来补充完整。首先，我们来看脚本的导入部分，包含了 SDK 的常用模块功能，包括认证模块。抛出的异常在我们实践的脚本中做了更为通用的处理，我们会打印异常的类型和异常的内容，如果是腾讯云返回的异常会特别标注一下。接下来是 SDK 的 CVM 和 VPC 产品的 client 对象，分别导入为 CVM client 和 VPC client， 把 models 对象导入为 CVM models 和 VPC models。 在这个try块当中是脚本的主体部分。首先是基础的对象初始化工作，分为了3个部分。第一个是初始化认证对象，填入正确的 secret ID 和 secret key。第二部分是 CVM 和 VPC 的 client 对象，填入认证信息和地域信息。接下来是定义消息对象，将6个涉及到的 API 的消息对象先初始化在前面，做好变量命名用以区分。紧接着是执行的部分。在执行的部分，我们首先要创建实例。我们先来看一下 API 文档的定义。我们找到云服务器的 API 文档，找到实例相关接口，创建实例。我们可以看到创建实例 API 有5个必选的参数，除了 action version 和 region 是 SDK client 对象实例就已经做好的以外，必填的公共参数还有 placement 选择具体实例的位置以及指定 image ID。 所以在这里，如果我们要指定 placement 这个参数，我们需要对象化 placement 这个 model。placement 这个参数也有一个必选的参数叫 zoom， 就是需要选择实例所属的可用区。而 image ID 我们可以从云服务器控制台中看到。我们选择公共镜像，因为我们计划在广州区建立云服务器实例，所以我们查看的是广州区的镜像 ID。 我们找到一个 Ubuntu 操作系统使用的镜像 ID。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几乎所有的镜像最小的容量要求都是 50G， 所以我们创建的云服务器的实例硬盘的大小一定要大于等于 50G。 所以在我们原有的脚本当中选用了 Ubuntu 14.04 的一个64位的版本。在填入了必选参数 placement 和 image ID 之后，我们还定义了 instance charge type 和 instance type 以及 system disk。 综合这些参数设置，我们会自动化创建一个按每小时付费的
型号为最新一代 CPU 的 Small Size 类型的包含 50G 普通硬盘的乌邦图云服务器。因为新建的实例 ID 是随机生成的，运维后续流程都要依赖于这个 ID。 如果实例创建成功，实例的 ID 应该返回到定义的 Run Instance Race 对象当中， Request ID 也应该存在。我们通过 API 文档查证一下，我们可以看到 API 的输出参数里有创建的实例信息数组，所以我们在这里设置一个判断。如果创建实例返回的对象中含有该实例，则将实例 ID 填入后续要用到的查询实例、绑定弹性 IP 和修改实例属性三个 API 中。因为刚创建的云服务器要等一段时间才能使用，这个时间可能是几秒或者几十秒，所以我们在这里设置一个循环，每次迭代等5秒钟，直到云服务器状态变成 running。 等实例可以使用之后，就可以开始后续的配置工作了。我们先把安全组改为放通22端口的安全组，安全组的 ID 可以通过控制台或者 API 获得。我们创建的是广州地域的实例，所以我们查看广州地域的放通22端口的安全组 ID。 接着我们开始配置网络，先创建一个弹性公网 IP。需要填入的只有 address count， 我们只创建一个 IP， 所以填一。把创建成功的 IP 填入后续请求对象的参数中。最后就是我们需要补充的部分了。脚本执行到这里，假设实例和弹性 IP 都已经创建好了，因为失败的情况，根据脚本逻辑都应该抛出异常，中途退出脚本，比如像这样这样。由于刚创建好的弹性公网 IP 也不能立即使用，所以为了等待弹性 IP 可用，脚本在这里设置一段循环，类似于等待云服务器可用的过程，一直等到弹性 IP 变成 unbound 的状态。首先我们通过 API 文档查看一下我们需要用到的 API。 我们在这里需要用到的是私有网络的查询绑定弹性 IP 的 API。 我们可以看到在输入参数的定义中没有必选的指定参数，但是我们需要查询的是刚刚创建好的弹性公网 IP， 所以在 address IDs 这个域，我们要传入刚刚我们创建好的弹性 IP 的 ID。 现在我们就来完成这个循环的部分。首先设置一个死循环，然后打印提示信息，然后等待5秒时间，接着通过 API 查询当前弹性公网 IP 的状态，存储到Describe EIP REST 的这个对象当中，填入的参数就是刚刚我们已经填入了 Address ID 的地方。接下来我们打印当前弹性 IP 的状态，并且做一个判断，看它是否等于 unbound。 如果当前弹性 IP 的状态等于 unbound 的，我们就退出这个循环。等弹性 IP 可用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的绑定 IP。 绑定 IP 还是通过调用 API 来完成。我们可以先看一下相关的 API 定义，我们可以看出必选的输入参数是 address ID， 这个我们在之前已经填过了，然后输出参数也没有特定的输出参数，所以我们直接调用即可。最后一个部分，我们确认一下弹性 IP 是否绑定成功。我们设置一个只有10次的循环，通过 Describe Addresses API 查询弹性 IP 的绑定情况。如果弹性 IP 的状态已经变成了 bounded， 我们就退出。如果还没有的话，我们就继续循环。如果超过10次，这个 API 返回仍然是 unbound 的，那我们就宣布绑定失败。
到目前为止，这个脚本的功能基本上就完成了。我们来运行一下，看一下效果。我们可以看到实例成功的创建了，然后实例状态变成 running， 修改安全组成功，创建弹性 IP 成功，最后弹性 IP 也绑定成功了，我们这个自动化运维脚本就这样运行成功了。我们来看一下控制台里面的状态，我们可以看到广州三区创建了一个新的实例，是按量计费方式的，和我们脚本中的参数一致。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弹性公网 IP， 我们可以看到广州区有一个弹性公网 IP 和我们刚刚创建的云服务器绑定在一起了。这就是我们第一课的实践内容。回到开发环境，我想给大家留一个问题，就是在当前这个脚本的状态下，还有哪些地方是值得改进的，还有哪些步骤是可以更加自动化的呢？留给大家作为课后练习。最后我们总结一下第一课的内容，这一课我们获得了一些知识，也实践了一些技能。我们学习了云服务应用场景、云服务常见模式、云服务 API 的概念，熟悉了腾讯云服务器相关 API。 技能方面，我们练习了腾讯云 API 的调用方式，实践了通过 SDK 调用腾讯 API。 那么就这样，我们完成了第一课初探云端服务运维管理。这里是 TCCE 高级运维认证课程的第二课，创建专属系统镜像。在这一课中，我们先通过一个场景了解定制专属系统镜像的必要性，引出镜像功能产生的背景。再介绍一下一般情况下 IaaS 平台是如何对镜像进行管理的。然后我们会以腾讯云为例子，介绍腾讯云平台镜像管理功能。最后我们会实践在腾讯云中创建专属镜像，为大家演示如何在腾讯云中进行自动化镜像管理。首先我们来了解为什么要创建专属系统镜像。上一节课提到系统部署场景，我们学习了腾讯云 API 的基本功能，实践了利用 API SDK 的自动化部署方法，为我们后续高效自动化运维打下了基础。这一节课我们将会专注于缩短部署系统环境所花费的时间，进一步提高公司业务系统软件部署的效率，在实际的生产和开发环境中，像上一节课那样自动化创建云服务器和配置服务器级别的参数常常是不够的，还有很多操作需要在系统内进行细致的安装和配置，比如安装每一台云服务器装载和运行的服务，各种服务之间的依赖关系，分布式管理服务等等。而这种级别的操作是因系统应用而异的，虽然一些常用的服务可以通过即买即用的 PaaS 和 SaaS 相对高层级的云服务来满足，大部分时候我们还需要进行深度定制化的部署操作。互联网时代，大部分系统都采用了分布式架构，所以系统内的定制化部署还往往涉及集群部署，动辄要求部署几十台服务器，就算要求一周之内部署完成所有环境，也要求一天之内部署完几台服务器，这对于运维团队来说是人力和时间资源的挑战。在云计算的时代，在动态的流量要求下，还会要求后端系统弹性扩容的功能，这就要求运维部门支持弹性扩容式部署，在尽量短时间内配置并准备好一台横向扩展的服务器，支持增加的访问流量。在这样的背景下，我们需要寻求提高系统环境安装效率的办法，目标是进一步将部署时间缩短。我们这一课就介绍通过将安装好的系统环境转化为镜像，再通过镜像自动化批量部署的方法。这种方法针对的就是云服务器在创建完成之后对系统进行深度定制部署的高效办法，能够有效地进一步提高部署效率，解决刚刚提出的问题。本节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下面我们先认识一下系统镜像管理技术，了解一下镜像背后的工作原理。
首先，我们先学习一下云计算使用的技术和基本概念。虚拟化是把物理的计算机硬件平台、存储设备抽象成虚拟版本的一种技术。云计算都是建立在虚拟化技术的基础上的。有了虚拟化，云计算才能灵活地将这些非实体化的计算资源分配给不同的用户。虚拟机管理器，业界一般称为 Hypervisor 和 VMM， 是用于运行这些虚拟机的软硬件系统。而 KVM 是当前最流行的一种虚拟化技术，也是腾讯云采用的技术。在使用了这种技术之后， Linux Kernel 就可以作为虚拟机管理器使用。我们在这一课中涉及到的虚拟化相关技术和镜像格式都是以 KVM 为背景展开的。我们这一课的主题镜像是指把虚拟机里安装的可启动的操作系统存储为文件，和镜像很接近的概念快照是指把某一状态下的操作系统存储为文件。在大多数情况下，可以和镜像的概念互换使用。大家看右边的示意图，这是一个常见的虚拟机工作架构，底层是带有虚拟化支持的硬件设备，上层是带有 KVM 的 Linux 系统作为 Hypervisor 使用，上面一层 QEMU 是用于仿真计算机的仿真器， VertIO 是部分设备的虚拟机用驱动。我们这课讲的镜像就是虚拟机存储为的文件。然后我们来了解一下在 IaaS 平台中通用的原理和概念。上一课中我们了解到 IaaS 是将基础架构作为服务提供，镜像服务也是 IaaS 服务的重要组成部分。首先，镜像在本质上可以是一种存储在本地或者远程机器上的文件，或者在少数情况下，镜像还可以是一个磁盘或者逻辑分区。从效率上讲，最常用的镜像存储方式是本地文件，因为用文件来存储镜像就可以利用文件的成熟操作支持，可以更方便的复制和移动，还可以利用稀疏文件 NFS 等技术来节省磁盘空间和远程存储。在 KVM 支持的镜像中，常见的文件格式有 RAW、 QCOL2、 VMDK、 VHD 等。其中 RAW 是原始镜像格式， QCOL2、 QED 的起源相同，都来源于非常受欢迎的仿真器 QEMU。 VMDK 是 VMware 使用的格式，而 VHD 来源于微软的 Hyper-V。 RAW 格式是直接分配宿主机的存储资源，分配后即占用全部资源，通常为全镜像模式直接读写。因为是直接读写， RAW 格式的读写性能一般会优于其他格式，而 QCOL2、 QED、 VMDK 等都使用了稀疏模式，即只存储读写了的数据部分，而且写时需要经过二次地址转换才能得到真正读写的地址。通常这些稀疏模式的镜像在存储资源中地址分配都不连续。其中 QCOL2 格式是 KVM 推荐使用的镜像格式，可以支持 AES 加密，支持基于 zlib 的空间压缩，还支持在一个镜像文件中存储多个虚拟机快照。所以如果要求镜像的存储空间小、安全性好，而对磁盘 IO 性能要求并不是很高的情况下，可以选择 QCOL2 这种格式。这些格式可以直接互相转换，比如 QEMU Image 这个工具就可以达到这样的功能。 IaaS 平台由于要实现大量镜像的管理和存储，一般不会推荐 RAW 格式，而会选择稀疏模式的镜像格式进行增量存储。如图所示，增量镜像存储是通过存储后端镜像，如果是新创建的镜像的话，在后端镜像的基础上新增存储内容，所以对新镜像来说，存储的内容只有新增加的新内容。在性能上，官方给出的一般数据为 QCOL2 在性能上比 RAW 格式低大概 5% 左右，所以从性能和存储效率的平衡来看， QCOL2 是当前最受欢迎的格式。创建镜像大致有两类途径，第一类是由 ISO 安装操作系统得到虚拟机镜像，这个过程需要准备本地或者远程的图形化界面环境，以便进行操作系统安装。安装好镜像之后，需要配置 Word 驱动，让镜像能在虚拟化环境中工作，最后再上传到 IaaS 平台上。另一类则是在已有的镜像基础上，通过镜像实例中操作再保存，得到一个自定义镜像。这个方式需要在虚拟化环境或者云平台上实现。通常在 IaaS 管理平台上，虚拟机镜像管理会提供创建、导入、复制和删除等基本功能。导入是指把之前自己的环境导入到云环境中继续使用。稀疏模式的镜像格式支持快照、加密和状态回滚等高级功能，而一般情况下都会使用稀疏模式的镜像格式。
这样用户可以在运行中保存当前的所有运行数据为快照，以便在故障时回滚到最近的一个可用状态。还可以加密保护镜像文件内容安全，就像在游戏中进行存盘再继续，保证了回到最近的进度点，万一 game over 需要回滚也不会从头再来，这样保证了开发测试当中关键点的现场还原，为项目进程推进减少压力和风险，也为部署维护带来了极大便利。安全性是镜像管理的重要方面，因为一旦镜像出现问题，将会在云环境中产生灾难性的影响。比如某镜像带有病毒，这种病毒在镜像恢复成运行的操作系统后，长驱直入用户的生产测试环境，就会造成更大规模的感染和攻击。攻击者还会利用虚拟化技术，利用快战功能，反复把系统回滚到一个含有病毒或者缺陷的状态。在这种情况下，一方面服务提供商会提供一些手段控制镜像来源，控制镜像中安装软件包的审核和安全过滤，以及杜绝攻击对快照功能的利用等。我们运维工程师在使用镜像时，也应该确认镜像来源，保证镜像足够干净，避免不必要的安全损失。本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下节课再见。下面我们一起熟悉一下腾讯云在镜像服务方面的做法。腾讯云系统镜像管理及应用。首先，当前腾讯云镜像分为公共镜像、服务市场镜像、自定义镜像和共享镜像四种。公共镜像由腾讯云官方免费提供，支持丰富的开发环境，安全可靠，用户可以挑选安全可靠的公共镜像作为初始环境。服务市场镜像由第三方服务商提供，腾讯云生态圈内的第三方服务商会根据客户需求提供热门的开发环境镜像，比如安装好了 WordPress 的镜像，部署了微信小程序后端服务的镜像等，其中部分镜像会收费。提供服务的第三方服务商都经过了腾讯云的严格甄选并签订入驻协议，镜像均经过服务商与腾讯云严格测试，保证镜像内容的安全性。自定义镜像仅创建者和共享对象可以使用，由现有运行的实例创建或导入而来。每个用户在每个地域下可以自定义10个镜像，稍后我们会演示创建自己的自定义镜像。创建好自定义镜像之后，用户也可以自由地复制、分享和销毁创建的镜像。共享镜像是由其他用户共享而来的镜像，仅能用作实例创建。自定义镜像和共享镜像都不能保证安全性，特别是来源不明的共享镜像。腾讯云的镜像遵循如图所示的镜像生命周期，镜像的状态可以通过不同的操作转换。在某个地域 A 中，以腾讯云中的镜像为视角，镜像可以由云服务器创建，可以由外部导入，可以被删除。在实际应用中，可以用于创建云主机，可以分享给其他用户，或者复制到另一个地域，用于创建另一个地域的云服务器。根据镜像的生命周期规律，腾讯云的镜像管理支持了镜像生命周期转换的操作，包括支持基于已有公共镜像创建自定义镜像，支持第三方镜像导入，支持跨地域间使用镜像复制，以及跨账户使用的共享操作。腾讯云 API 同样也支持了这些管理操作，在有必要的情况下可以进行镜像自动化管理。后续的实践部分我们也会使用这些 API。 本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下节课再见。接下来我们了解如何创建专属的腾讯云系统镜像。腾讯云的公共镜像基本上已经覆盖了常见的操作系统类型，比如常见的 Linux 发布版、CentOS、Debian、SUSE、Ubuntu 等，还有 Windows Server 的版本。上一节课我们已经了解了在腾讯云中启动 CVM 云服务器有两种方式，一种是通过 API， 另一种是通过控制台。在上一课的最后一个实践环节当中，我们使用了腾讯云的公共镜像创建了 CVM 云服务器。在使用 API Run Instances 创建云服务器时，在传入参数的域中有 Image ID 项，在其中填入正确的镜像 ID 即可。本课中以 Ubuntu 系统为例，公共镜像已经设置好腾讯云的 APT 更新源，就不需要再自己配置了。公共镜像的默认用户为 Ubuntu， 在创建实例的过程中，
我们可以通过在 API 调用时设置 Login Settings 对象参数，设置默认的登录方式、密码，也可以关联密钥等。接着，我们可以通过 SSH 远程登录的方式进入 CVM 开始安装需要的专属软件包。因为本课还没有涉及自动化编排工具，所以我们采用手动安装。第一步，我们登录前需要确认登录方式，包括创建时设置的默认密码，已经修改过密码，特别是通过 API 创建的 CVM, 或者通过密钥方式登录。注意，在云服务器实力创建好之后，再修改密码时需要关机进行操作。腾讯云 API 也提供了单独的修改登录方式的接口，供用户使用。如果在后期需要使用 Puppet、Shift 等 Agent Master 架构的自动化编排工具，需要在客户机上安装 Agent 服务。在创建专属系统镜像时，要安装这些相应的 Agent 服务，以便后续在每复制一个实例之后，都会自动带有这个服务。这样，每个新创建的云服务器都可以自动参与到被管理的集群中来。如果是使用 Ansible 作为编排工具的话，则不需要在目标管理云主机上安装任何 Agent 服务。Ansible 也会在后面一课中作为示例详细讲解。我们这里讨论的是部署运维层面的管理应用。同理，如果目标是部署一个 Master Slave 工作模式的分布式应用系统，一般 Master 的部署比较复杂，自动化的情况可能不多，直接保存镜像恢复就可以了。而 Slave 常常会面临横向扩展，就需要像这里考虑事先安装 Agent 一样，安装好对应的 Slave 服务，这样做到云服务器实例创建以后，就可以快速加入到业务服务当中来。镜像在创建前的状态会影响传输、共享以及后续创建云主机。假设镜像在创建时系统没有打好必要的补丁，该升级的软件没有升级，然后又包含了大量的系统日志、不会使用到的系统程序等，会拖慢整个系统的效率。所以有必要在创建镜像系统前保证系统是一个干净和安全的状态，该升级和打补丁的应该及时做好，然后将系统中不必要的文件删掉，以节省空间提高效率。以 Ubuntu 系统为例，在 Ubuntu 系统下，在制作镜像之前可以查看 var log 文件夹，清除 log 文件，查看 temp 文件夹，清空文件，删除冗余 Linux 内核，卸载不用的软件或者开发包，并用 apt-get auto clean clean auto remove 等命令清除软件安装裁云等。同样，云主机 CVM 打包为专属镜像有两种途径，一种是通过 Web 控制台创建，另一种是通过 API 创建。在用控制台创建镜像时，点开云服务器实例列表中更多菜单，如右图所示，然后选择制作镜像，再填入镜像名称和镜像描述就可以了。创建完成后，系统会显示镜像的创建信息。如果存在 CBS 数据盘，数据盘需要单独创建快照，然后用于创建数据盘。有 API 创建镜像时，需要调用 Create Image 接口，示例代码如右所示，再通过 Secret ID 和 Secret Key 建立好健全对象后，将健全对象和地域信息传入 CVM Client 对象，再初始化 Create Image 的对象，将镜像名、用于创建镜像的示例 ID 以及补充说明的镜像描述信息等填入，最后初始化 Response 的对象，调用 Create Image API 获取返回信息，就完成了这次调用 API 创建镜像的操作。在前一代的 API 中，要求创建镜像时 CVM 处于关闭的状态，在这一代中已经没有了这个要求。自定义镜像除了通过腾讯云的公共镜像创建外，还可以通过外部直接导入。刚才我们提到了很多种镜像格式，外部导入的镜像格式有限制，不过最常见的格式如 QQ2、VMDK、RAW 等都有支持，并且可以通过工具转换将不支持的格式转为支持的格式。公有云外部的镜像一般有两种来源，一个是自建私有云或者其他虚拟化环境中使用的镜像，我们从私有云或者其他环境把镜像文件导出来，再上传到腾讯云里。如果之前是用的 VMware vCenter, 有对应的 VMware vCenter Convert 工具，如果是 Zen 环境的镜像，可以用 Citrix Zen Convert 工具导出，如果是 Linux 操作系统，可以用 QEMU Image 导出磁盘的镜像，还可以把 RAW 转换为 QCO2 等格式。如果是从头开始安装的镜像，则需要配置 Vert 驱动和 Cloud Initiate。 Vert IO 驱动的安装在每种操作系统环境做法不一样，但是原则类似，
就是在上传前先确认 Vert.io 驱动是否已经安装，如果没有安装就安装。当前部分 Linux 的发布版已经把 KVM 相关的组件都和 Kernel 打包发布了，所以 Vert.io 驱动常常已经安装好了。而 Windows 的镜像如果没有安装 Vert 驱动的话，腾讯云也提供了定制版供安装。这些细节步骤在腾讯云的产品文档中都有描述，需要具体问题具体分析。 Cloud Insight 是公有云环境初始化配置的一个工具，如果不安装会影响云服务器如 IP 地址等的参数配置。另外还需要注意卸载容易产生冲突的自带系统底层驱动的软件，比如 VMware Tools、Zen Tools、VirtualBox、Git Additions 等。公有云外部镜像的另一种来源是官方发布的云镜像，专门用于公有云或者其他 IaaS 平台导入操作系统镜像，比如 CentOS 和 Ubuntu 等都有官方发布的云镜像。这种镜像相对于个人发布的云镜像要更安全一些，而且已经安装好了 Vert.io 驱动和 Cloud Insight， 直接导入就可以使用，比较方便。在腾讯云导入镜像时，首先要准备好镜像文件， Cloud Insight 最好能安装。如果没有安装 Cloud Insight， 需要选择强行导入的方式，并挂载配置腾讯云提供的配置文件。导入时用户必须开通对象存储 COS 服务，创建 Bucket， 再把准备好的镜像文件上传到 Bucket 当中，获取上传文件的 URL， 稍后我们会演示这个过程。导入完成后，我们需要验证云服务器是否已经配置成功，网络是否已经可用了等。如果不可用，还需要进行驱动或者配置方面的调整。同样导入的过程也可以通过调用 API import image 来实现。总体来说，导入私有镜像是相对复杂的过程，手工步骤较多，特别是要求镜像文件准备充分。导入完成后需要仔细验证是否工作正常，如果配置或者操作系统出现问题要及时发现和修正。下面我们就在腾讯云环境中演示通过 API 创建专属镜像的简单示例和用控制台导入外部镜像的过程。首先我们来看这个创建专属镜像的简单脚本，和第一课的例子比较类似，变成了 Create Image 这个 API。 首先填入认证参数，实例化 Client 对象，再实例化请求对象，填入 API 参数，我们选择 Image Name 为 Test Image， 填入我们用来创建镜像的实例还有镜像说明，接着实例化返回对象，调用 API。 因为创建镜像的时间比较长，需要10分钟左右， Create Image 的 API 并不会返回创建好的镜像 ID。 如果这里需要自动化监控镜像的状态，只有类似于我们上一课实践部分的做法，循环调用 Crib Images 这个 API， 等待比较长的时间，如果发现有新的镜像出现再获取镜像状态。在实际的应用中，因为镜像相关的操作耗时比较长，操作频率也没有那么高，所以使用自动化的情况并不多。但是如果要实现完全的无人值守上云或者部署，镜像相关的操作也不会成为阻碍。然后我们运行一下这个脚本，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API 正确的返回了一个 request 的 ID， 说明这个 API 没有出现错误。镜像创建需要等待10分钟左右的时间，我们10分钟后看一下镜像的列表。10分钟之后，我们来看一下镜像列表。我们可以看到刚刚通过 API 创建的 test 的 image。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脚本当中设置的镜像描述。接下来我们演示一下外部镜像的导入。在演示之前，我们这边的账号已经开通了对象存储 COS 服务，创建了一个 bucket 专门用来存放导入的镜像文件。这个 bucket 是放在广州区域的，因为我们所有的演示也是在广州区创建云服务器。如果在这个 bucket 中上传镜像文件，就点上传文件即可。这边我们已经上传好了两个镜像，一个镜像是 Cyrus， 是一个特别小的 Linux 镜像，只有12兆大小，经常用在 OpenStack 环境下用于测试是否服务工作正常。这个镜像也是 KVM 直接支持的格式，所以不用转换格式就可以导入。这个镜像是从官方发布的网站获得的，并没有安装 Cloud Insight， 等一下我们测试强制导入的功能。另一个镜像是最新版的 Ubuntu Server 18.04 64位版本，因为腾讯云当前还没有支持到最新的 18.04，
我们从 Ubuntu 的官方网站专门下载了 Cloud Image 版本，其中已经确保了 Vert.io 驱动和 Cloud Initiate 安装完成，直接导入就可以使用。首先我们演示一下强制导入 Cyrus。 为了导入 Cyrus 镜像，我们首先拷贝一下上传的 Image 镜像的 URL 地址，点击文件信息，我们就可以复制 Bucket 当中镜像文件的 URL 地址，然后我们前往镜像服务。点击导入镜像，我们首先看到腾讯云为用户提供的导入镜像前的提示。在导入镜像前，我们在上一课也讲了需要做很多准备工作，我们先确保准备工作都已经完成。完成后我们点击我已做好以上准备，下一步将我们刚刚获取的文件地址 URL 拷贝进去，镜像名称称为 Cyrus， 地域仍然选择广州，系统架构选择64位，其他类型的 Linux， 系统版本选择任意，导入方式在这里选择强制导入，然后点击开始导入。这时腾讯云会跳出提示说导入镜像需要一定的时间。 Ubuntu 的镜像导入过程和 Cyrus 的导入过程类似，我们就不再重复演示了。等一会儿我们来看一下两个镜像导入的情况。过了几分钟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镜像列表里面出现了两个刚刚导入的自定义镜像。下面我们分别从两个导入的镜像创建两个云服务器进行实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创建实例时就可以选择刚才导入的自定义镜像了。如果是通过 API 来创建实例，在 request 的参数中填入镜像 ID 就可以了。刚刚我们通过控制台创建了两个新的实例，分别为导入的镜像创建了一个实例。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Cyrus 的实例，因为网络配置可能有问题，所以我们先通过 VNC 登录，选择最后的 VNC 方式登录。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实例是成功运行了的，我们登录进去看一下，我们登录成功。我们再来看一下 Ubuntu 18.04 版本的实例，启动之后我们同样先使用 VNC 登录，因为 Ubuntu 操作系统的默认用户是 Ubuntu， 为了第一次成功登录，我们先把 Ubuntu 用户的密码修改一下，选择 Ubuntu 用户，改成自己想要的密码，因为修改密码必须在关机的状态下进行，所以我们选择同意强制关机，点击去调整，等待实例重启，我们就可以得到修改过密码以后的实例。我们可以通过 VNC 来登录这个实例，使用刚才我们改好的密码登录。我们可以看到登录成功，这时我们看一下 IP 地址，这时我们在系统里也只能看到内网的地址，但是我们通过公网 IP 是可以进行 SSH 登录的。我们通过 PuTTY 来登录这个公网 IP， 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成功登录了这个系统。如果还有其他应用安装的要求的话，我们就可以开始安装了。我们可以发现官方发布的 Cloud Image 在腾讯云中基本上是可以导入即用的。我们这一节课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我们这一课的内容是实践创建专属镜像，我们将会演示从配置好的云服务器创建自定义镜像的过程。这节课的实践会链接到前面几节课的知识点，第一，包括 IaaS 平台镜像管理功能，我们会用到这些功能；第二，在腾讯云平台上创建专属镜像的办法；第三，调用腾讯云 API 完成镜像创建过程。我们刚刚也有演示简单的 API 调用方法，这节课我们会扩展一些内容，完成更复杂的一些任务。我们这节课的实践内容是创建一个 Web 应用服务器专属镜像，我们可以看一下下面的示意图。我们会从本地终端通过 SSH 登录云服务器实例进行操作，再通过 API 调用创建镜像，再进行一些其他的工作。在实践开始之前，我们先看一下实践的环境。和上一节课的实践环境一样，因为需要通过 Python SDK 调用腾讯云 API，
首先需要准备好 Python 3的开发环境，准备好 Python SDK， 确保能够访问腾讯云的网络环境以及账户的 Secret ID 和 Key 用于接口健全。后面针对登录，我们采用了密钥的方法，所以也要准备好一对密钥。最后是本地需要准备 SSH 连接终端，用于登录云服务器。这一课的时间内容的逻辑，我们可以参考右边的流程图，大概可以分为三个部分：先创建实例，再手工配置，最后创建镜像。稍后我们在演示中为大家再分解脚本的内容。下面我们开始实践的演示内容。首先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腾讯云环境，我们现在在广州区，只有刚才通过导入镜像创建的 CVM。 然后我们看一下准备好的密钥 ID， 把 ID 记录下来，还有待会儿会用到的自定义安全组，已经放通了3344端口。然后我们来到演示的 VS Code 环境。首先我们的演示脚本先按照常规流程建立好调用 API 的上下文，定义消息对象。这一部分我们已经演示了很多次，大家应该比较熟悉了。和上一课不同，上一课我们使用了弹性 IP， 这一课我们不绑定弹性 IP， 直接使用系统分配的公有 IP， 所以在这一部分设置和上一课的脚本有所不同。在调用 API 创建实例之后，等待实例状态变成可用状态，再配置刚刚我们创建的安全组。安全组配置完成后，我们需要先关闭实例。关闭时我们选择先尝试软关机，万一软关机失败，我们会尝试强制关机，然后像前面一样等待实例状态变化。当实例状态变化为 stop 的之后，还需要额外再等待10秒，这样便于腾讯云系统内部的状态同步， API 调用才不会出错。最后绑定密钥。这就是第一个脚本的内容。今后大家在使用自动化部署和运维的时候，如果中间实在有不能通过自动化执行的流程，可以考虑这样分为几个脚本执行。当然也可以考虑连在一起，留一些循环监控的环节，自动等待后续执行的开始。但是这样做的意义就没有那么大了。本课的实践内容中包含了一部分手工的操作，待一会儿我们会进行手工的操作，但是这一部分内容在下一课中其实也是属于可以自动化的内容。下面我们运行这个脚本，我们可以看到实例创建成功，现在等待实例启动。实例创建成功之后修改好了安全组，现在等待实例关闭。好，我们看到实例的状态已经变成了 stop 的，我们这时在等待10秒钟。大家可以看到绑定密钥已经成功了，第一个脚本我们已经成功的运行完成了。在实例创建完成之后，我们就开始手动部署系统的应用环境。刚才我们的脚本执行完成后，实例在关闭的状态，我们先把它打开。实例现在已经变成了运行中的状态。这时候我们打开 PuTTY 登录 SSH，在这里填入 CVM 的公网 IP。 为了使用刚刚我们配置的密钥登录，需要对 PuTTY 做一些额外的设置。因为我们创建的实例是 CentOS 的实例，所以自动登录的默认用户名是 root， 然后在 SSH OS 目录下，我们在浏览框中填入我们在腾讯云中创建的 SSH 密钥的私钥。为了能在 PuTTY 当中使用这个私钥，需要通过 PuTTY gen 转换为 PuTTY 使用的格式。配置好了以后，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密钥使用 PuTTY 登录腾讯云的 CVM。 现在我们登录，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登录时没有使用密码，已经实现通过密钥来自动登录。现在我们就来快速的安装一下 Apache Web 服务器。首先我们安装软件包，
然后我们将 Web 服务器的端口从80改成另外一个端口。我们把端口从80改成3344，然后我们启动 Web 服务器。在启动成功之后，我们再把这个服务设置为每次系统启动时都要自动启动的服务。我们简单的应用环境安装示例就到这里完成。下面我们来访问一下，看服务的效果。我们可以看到，刚刚我们安装的 Apache 服务在3344端口可以访问。现在我们把其他的环境清理一下，比如把 log 删掉，把 temp 文件删掉。在创建镜像之前，我们看一下当前虚拟机下的磁盘空间情况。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空间还是比较充足的。在环境准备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创建镜像了。首先，我们把用于创建镜像的实例 ID 拷贝到脚本当中。因为在上一个演示当中，我们已经详细分解了用于调用创建镜像 API 的内容，我们在这里就不再重复讲解了。我们运行这个脚本，我们可以看到 Create Image API 已经调用了，我们又要等待10分钟，等待创建镜像完成。等待了几分钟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才用脚本创建的镜像已经创建完成了。我们把这个镜像拷贝到第三个脚本当中。最后这个脚本用来验证我们这个实践的过程，看我们通过这个自定义镜像创建一个新的实例是否和之前的镜像有相同的服务效果。在设置好镜像 ID 之后，我们运行一下这个脚本。这个脚本的运行过程和第一个脚本类似，只是没有最后关闭实例和绑定密钥的过程。我们可以看到实例已经创建完成，而且安全组已经创建成功了。我们来看一下服务是否已经开始运行了。这个实例是我们刚刚用脚本创建的实例。我们访问一下这个 IP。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实例上没有做任何配置，但是它却有和刚刚我们创建的另一个实例相同的服务。到这里，我们这次实践的演示就结束了。实践演示完成后，我们这一课的内容也接近尾声了。我们来小结一下这一课的内容。在知识的方面，我们介绍了镜像定制的应用场景、 IaaS 平台镜像管理原理、部分镜像格式及原理、腾讯云镜像管理的方法、定制镜像创建方法、外部镜像导入方法。在实践的部分，我们演示了腾讯云镜像管理 API 调用和创建及导入专属镜像的过程。我们这一节课创建专属系统镜像就讲到这里，我们下一节课再见。大家好，这里是 TCCE 高级运维认证课程的第三课，实现自动化编排。第一课和第二课已经给大家分别介绍了通过调用腾讯云 API 和创建专有镜像缩短部署和维护的时间，大家应该已经具备了一定自动化运维的基础。在这一课中，我们将从自动化编排工具的概念入手，介绍自动化编排的架构及实现原理，比较业界常用的自动化编排工具，最后详细的通过动手实践搭建 Ansible 的环境，并实现完全无人值守的自动化部署。第一步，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是自动化编排。回到我们在第二课中提到过的业务场景，互联网时代的 IT 公司常常需要重复多次部署多台应用服务器的工作，既耗费时间又费精力。在上一节课的实践环节中，我们还有一部分镜像内的应用部署操作仍然是手工操作，导致整个流程不连续。在实际工作场景中，我们也会遇到这样的场景，有多台服务器上的多个软件包需要安装配置，还有复杂的系统配置，这些安装和配置之间还有一些依赖关系，需要按照一些步骤来执行。安装中间可能还会遇到一些错误，这些错误怎样处理，
能不能有一些途径把这些复杂的安装和配置操作都变成自动化操作，是我们在提升工作效率时自然而然会产生的疑问。在这一节的内容中，我们就可以利用自动化编排的方式，把这一类的繁杂操作也变成自动化运行。这样即使是不打算使用镜像来恢复应用环境，我们也可以通过成熟的自动化编排工具做到批量的无人值守的应用部署，从一个干净的操作系统部署完成复杂的应用系统环境，也为后续自动化监控和维护奠定基础。知道了自动化编排产生的背景，我们来了解一下自动化编排的概念。在当前复杂的大中型应用场景下，会涉及到很多复杂的应用部署和业务流程相关的 IP 操作。简单的举例，就比如之前我们遇到过的在云服务器中安装软件服务、配置系统等等，这些操作之间有一些依赖关系，比如说要配置好了 IP 地址才能进一步的配置其他网络相关的服务，不然会影响服务的安装和启动。在更复杂的分布式环境里，服务器 A 的应用安装情况可能还会影响服务器 B， 因为两台服务器之间的服务可能也是有依赖的。如果要顺利的理清这些依赖关系，定制编写这些安装配置步骤的脚本或者程序时，就会涉及到不同服务器或者主机上操作和流程的组织和安排。自动化编排英文为 orchestration 一词，这个词出自音乐领域，指管弦乐的编曲。怎么让不同的乐器、不同的声部在一条时间线上和谐地演奏出完整而动人的乐曲，是 orchestration 的任务。在云计算的语境当中，自动化编排是指对云系统和服务的自动化安排、协调和管理，以满足业务需求。自动化编排也是指将各种方式的手工劳动变为方便重复执行的自动化工作。与单纯的自动化英文为 automation 相比，编排的概念更重视协调一系列自动化流程实现服务目标。比如编排需要安排一系列流程之间的执行顺序，理清互相之间的依赖关系，最终以实现目标为导向组织好这些流程。我们这节课就讲到这里，下节课再见。接下来我们了解自动化编排的架构。为了实现流程的组织，自动化编排的架构模式通常有两种类型。一种是主从模式，如 Master Client 模式或者 Master Agent 模式。在这种模式下，有一个流程编排主导的中心，就是编排服务器统一服务端，负责管理客户端的配置和资源。所有流程编排顺序和所需的资源都从服务端提供。在架构演进的过程中，这个提供服务的主机可以是单一的服务端，也可以是多个服务端组成的集群。另一种模式是去中心模式，英文称为 non-centralized 或者 decentralization。 被部署的机器地位是对等的，每一个节点都可以执行编排任务。在去中心模式中，每一个被部署的节点可以不用知道部署服务来自哪台机器，服务的来源可以是同一台机器，也可以是多台机器。可以这样描述，如果在去中心模式中，服务的来源都是同一台主机或者多台主机，而这些主机没有向其他的主机获取编排的任务的话，就类似于主从模式了。但是工作在主从模式下，不会出现多台机器互相对等的提供服务的情况，就是不可能主机 A 和 B 之间互相提供编排任务。这两种架构模式相比较之下，主从模式管理更集中，部署和管理的流程方向单一，都是从 master 向 agent 或者 slave 发送命令，逻辑比较简单，可以通过服务端统筹全局安排服务。而去中心模式更加灵活，不需要将所有的资源都统一放在服务端，提供服务的主机一般也不用过多的安装和配置，这样可以开启更多并行部署和管理的可能性。但是如果并行部署和管理实际应用环境之后，会变得更复杂一些。在分布式系统中有一个重要的概念叫单点失效，就是说服务在某一个节点是不可替代的。比如主从模式的单一 master， 这种情况下如果 master 出现了问题，整个编排服务都不能工作。所以不管是不是中心模式，都会想办法避免这种情况。去中心模式是天然避免单点失效的，而在主从模式当中就需要引入集群的主服务端，
避免某一个服务端失效之后，整个系统都不能工作。在资源传输模式上，可以分为推模式和拉模式两种。其中推模式由命令发起端推送部署命令和资源给目标机器，而拉模式由各目标机器从命令发起端下载资源。一般主从模式都是拉模式，而去中心化模式是推模式。因为主从模式一般从机都会安装 agent 或者 client， 这些从服务知道主服务的存在位置，可以向他们发起获取任务和资源的命令，再在自己的机器上执行这些任务。而去中心模式下，在一个分布式环境下，不同节点并不知道其他节点的情况，所以发起的主动权放在发布资源和任务这一方，把应该做的任务和应该部署的资源推给事先定义好的范围内的节点。这一课我们总结了自动化编排的架构模式，我们就讲到这里，下一节课再见。然后我们一起来认识自动化编排原理。自动化编排系统是工作在本身要被部署的应用系统之外的，属于管理层面。在云计算互联网时代，应用系统逐渐演变为分布式系统，会涉及多主机通信。因为自动化编排涉及到多个系统的流程安排和协调，需要把部署配置任务以及需要用到的资源从服务端主机传到另一台主机上去。这就使得编排系统的核心技术包含了远程控制和消息通信技术。系统在执行编排任务时，常常使用内网 IP 通信与业务面隔离，一方面保证了安全性，另一方面避免对业务面造成带宽影响。自动化编排工具需要实现端到端的加密通信，部分工具通过现有常用网络协议，比如 SSL 和 SSH， 另一部分工具采用了更高级的消息队列通信，比如 ZeroMQ， 在通信时变成异步的机制，消息发送方不需要等到接收方的回复，就可以继续生产消息，避免了端到端的直接通信，把通信的压力都放在消息队列里。在需要部署的节点数量比较多的情况下，这样做是更加有效率的，提供了更好的通信性能。远程控制必然会涉及到系统的健全，在远程控制的方面，自动化编排系统也常常复用了现有技术的健全模式，比如利用现有的常用的 SSH 密钥对，之前我们在登录云服务器时也使用过这种方式，同时也支持操作系统权限认证机制，比如密码登录等等。一般是通过客户机向主机服务端申请证书，或者通过被部署的目标环境的密码或者密钥对来登录。为了让用户更好地根据需求自定义流程，自动化编排工具会提供完备的流程描述方式，比如定义一套 DSL Domain Specific Language 领域专用语言，或者直接使用较为简单的有直观语法的现有语言，比如 YAML 进行定义。另外，自动化编排工具还会提供带参数的配置模板，让用户更容易地把自定义的参数配置到目标系统当中。自动化编排工具还会面临大量的目标机器管理，所以在编排系统中会设置一些功能对管理流程进行优化，比如在流程描述中，目标机器会按角色分组，比如分别定义 Web 应用服务组和后端服务组、数据库服务组等等。到时候在部署配置时，同一个分组内的机器会分到类似的任务和资源，每个服务组安装配置对应的资源，编排的顺序逻辑也可以得到更好的组织。这样大规模目标环境管理可以优化流程的执行时间，同时也缩短重复部署工作的时间。另外，编排工具还会提供获取流程执行结果的方式，要么是通过远程登录系统，然后获取显示信息，要么是通过专有的信息通信方式来获取结果。编排工具将结果和期望的结果进行对比，如果不同或者出现错误，将会有其他流程或者任务被触发来进行处理。比如在安装数据库服务组内的主机时出现了错误，数据库安装失败，这时用户可以在编排工具中设置事件触发，尝试自动重装，或者先忽略这个错误，先装配其他的组件，又或者停下来等人工查看错误情况再继续安装。因为如果被依赖的关键服务装配失败，后续安装也不会成功，可以选择先停下来看看原因，
这种机制需要编排工具有一些更方便的结果分析功能，设计文本解析、服务应用状态侦测等等。理解了这些编排工具的关键技术，高级的运维工程师可以更容易地基于自动化编排工具定制自己的部署维护流程，也可以动手定制和增强自动化编排工具，打造更适合公司业务应用的自动化部署和维护。大家请看右边的图，配置文件和流程脚本作为输入进入到自动化编排工具，然后自动化编排工具会下发任务到各组进行部署工作。部署完成之后，各组又自动将结果返回到编排工具，编排工具会比较这些结果，最后给出一个报告。理解了这些编排工具的关键技术，高级的运维工程师可以更容易基于自动化编排工具定制自己的部署维护流程，也可以动手定制和增强自动化编排工具本身，可以打造更适合公司业务应用的自动化部署和维护。我们这一课就讲到这里，下一课再见。最后，我们简单介绍一下更加高阶的内容。大家在熟悉了 Ansible 的使用之后，可以很容易的编写 Playbook 进行日常编排了。这时，如果具备比较扎实的开发能力，而项目又有自定义插件的需求的话，可以考虑自己定义需要的插件或者模块。因为 Ansible 主体框架是开源的，插件或者模块的架构方式也提供了官方文档。在这里强调，不推荐大家去重复发明轮子，就是要尽量利用现有的模块，因为 Ansible 是一个很活跃的开源社区，有许许多多社区贡献者已经做好了丰富的现成轮子给大家使用。通过 Ansible 快速实现自动化编排功能，提高效率才是根本目的。另外， Ansible 还有相应的 Python API， 不过这是针对 Ansible 内部的代码使用的，每一版的变化比较快，外部的用户可以模仿这些 Python API 的调用方式，去直接在接口中实现一些更底层的功能。但是一般的用户还是推荐直接使用 Playbook， 方便快捷的使用封装好了的功能，这样也能避免因为使用了底层 API 而造成版本更新后带来的不兼容。 Ansible Tower 是红帽基于 Ansible 提供的自动化运维编排的整体方案，比起开源的 Ansible 来说，提供了 RESTful API 以及定制化的 Dashboard 可视化面板。在付费的情况下，用户可以得到更多的现成的定制化服务。前面我们介绍了很多关于 Ansible 的内容，通过不同模块、插件，通过 Playbook 的组合使用，我们可以组织出一套完整的自动化流程，让人工从重复劳动中真正解放出来。我们将在后续的演示和实践中继续介绍。这一课我们就讲到这里，我们下一节课再见。这一节课，我们利用刚刚讲的 Ansible 框架搭建自动化编排环境。按前面的介绍， Ansible 不需要在被部署机器上安装客户端程序，所以被部署的机器只需要被添加到 Ansible 相应的 inventory 文件中就可以了，不需要每个都准备接应的客户端程序。安装 Ansible 有几种方式，第一种是通过操作系统的软件包管理程序安装，比如 pip、 yarn和 APT。 从国内环境安装时，需要事先配置好管理程序，使其能正常下载。比如配置时，需要指向国内的原服务器进行加速。详细的配置方法，按照使用的软件包管理工具不同，参考网上的一些教程即可。本课程就不花时间详述了。如果是使用腾讯云主机实例来做这件事的话，包管理工具就是事先配置好了的。这里需要注意的是，如果客户端使用的是 Windows 操作系统的话，比如我现在演示的环境，就需要准备 Linux 的模拟环境，比如 CYGWin 或者用 Linux 的虚拟机等。第二种方式是通过 GitHub 上面的代码安装，注意从代码安装时要在原 repo 的基础上执行如下的命令： git submodule update 横杠 initiate 横杠 recursive， 否则运行时会发生缺失模块的错误。在完成了 Ansible 安装后，配置 Ansible 的 inventory 文件
和全局配置文件，比如在 Linux 操作系统下的 etc ansible host 文件和 etc ansible ansible cfg 文件。如果大家是通过比如 pip apt yum 这种包管理工具安装的 ansible 的话，理论上说这两个全局配置文件应该就已经放在 etc 目录下了。如果没有的话，大家也可以通过 git 上的 ansible 主体项目代码的 example 目录下找到实例文件拷贝过来。其中 host 定义分组 ansible.cfg 文件包含全局配置，需要注意目标机认证方式的配置，大致有两种配置方式，一种通过用户名密码方式进行，后续命令执行时要求横杠小写 k 或者横杠大写 k 输入密码，另一种通过密钥指定私钥地址，要求目标机事先绑定公钥。在上两节课中我们学习过怎样在云主机中配置密钥，待一会儿为大家演示在 Ansible 的配合使用下是如何工作的。在配置完成以后，使用如下的命令检查配置是否成功： Ansible web service 横杠 m ping， 如果配置成功的话， web service 下配置的所有主机都应该有所响应。我们这一课就先简短的介绍到这里，下一节课的演示当中我们会一起演示 Ansible 的安装和环境的配置过程。那么我们下一节课再见。在这一节课中，我们来实现一个简单的部署任务，实践 Ansible 编排工具使用。我们先总结一下到目前为止我们这个课程涉及到的自动化部署方法，有第一课讲的云 API， 第二课讲的创建专有镜像，第三课讲的自动化编排工具。运维工程师应该结合自身项目的运维需求，将这些方法配合使用，完成一个相对复杂的编排流程。云 API 负责和公有云相关的操作部分，创建专有镜像先准备应用环境的基础。我们今天讲的自动化编排工具负责环境的具体配置和其他定制化安装部署，在实际应用中不拘泥于使用某种途径，按场景和需求进行组合，以可用性和效率为基本准则打造定制的自动化流程。接着我们演示通过 Ansible 进行自动化编排的一个简单案例。首先我们会演示配置过程，然后使用 Ansible 执行简单命令，再讲解一个典型的 Ansible Playbook， 最后通过 Playbook 实现自动化部署。下面我们开始演示。我们首先从一台干净的 Ubuntu 操作系统开始安装 Ansible。 这台机器是我的演示 Windows 操作系统下安装的一台本地虚拟机，因为 Ansible 在 Windows 下操作需要模拟 Linux 的环境，我们首先查看一下 Ansible 的安装情况。大家可以看到在这台机器上 Ansible 是没有安装的。我们再看一下 Python 3的情况，大家可以看到这台机器上 Python 3是默认安装的，这是大部分 Linux 发布版的默认状态。下面我们先来安装 Ansible 的主体程序。安装完成以后，我们来看一下配置文件。首先看一下 etc ansible 下面的两个全局配置文件，大家可以看到这两个文件，其中 ansible.cfg 文件是默认的配置文件。在这个文件里包含了一部分 ansible 配置项的信息说明，还有注释调的配置项。大部分 Linux 下安装的框架软件都是这样的做法。如果想知道更多的关于每一个配置项的做法，我们还可以去 Ansible 的官网。在 Ansible 官方文档的 Ansible Configuration Settings 一节，我们可以找到所有配置项的解释。之前我们在讲解自动化编排的核心模块时，
提到过远程控制和通信是其中的重要一块。我们可以看到在配置项中有很大一部分都是关于这方面的内容。比如利用 SSH 远程连接的方法，用什么 key, 用什么 user 权限，密码怎么输入，超时怎么处理。另外，这个文件还包含了 hosts 文件的路径等基本配置。输出信息的高亮颜色配置。还有 Ansible 插件的路径等信息。刚刚我们看到的官网文档也有民间翻译的中文版本，但还是建议大家看一下最新的官网英文文档，因为 Ansible 的社区非常活跃，项目本身发展也非常快，我们需要得到第一手的信息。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全局的 hosts 文件，我们要在这个文件当中设置两个我们在腾讯云中事先准备好的 CVM 云服务器。首先我们去一下云控制台，看一下实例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广州区中有两个实例正在运行，这两个实例暂时还没有绑定密钥，我们通过密码来连接。我们先在 hosts 文件中设置好两台 CVM 的登录方法。在配置文件的最后，我们输入两个腾讯云服务器的信息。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把两个实例分别放在了两个组，稍后我们在后面的实践当中还会用到它们。这两个云服务器的登录密码都是 tcce@123， 我们把 SSH 的登录用户和密码都写在了这里，现在我们保存退出。然后我们来拼一下这两台机器，看一下有怎样的结果。这样一条命令就会从全局的 hosts 文件当中读取所有的目标机器进行 pin 的操作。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发出的命令得到了一些错误，这个错误是因为缺少了安装 SSH pass 这个模块，我们现在安装这个模块。在安装完成之后，我们再来拼一下试试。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 pin 命令还是失败了，这里出现了另一个错误，因为这个使用密码登录的 CVM 之前没有在这台干净的终端机上登录过，所以会有警告出现。现在我们有两个办法解决这个问题，第一个是在这台终端上登录一次这两个机器，另外一个办法是修改全局配置文件 ansible.cfg， 不再检查是否这台机器在已知的机器列表里。我们现在来修改配置文件。我们找到了这一项，把注释去掉，保存退出。我们再来拼一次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拼两台 CVM 都成功了。接下来我们根据简单的演示示例讲解一下 Playbook 的规则。 Playbook 是 YAML 格式的文件，比如我们在 Ansible 的终端机中创建一个简单的 Playbook test.yml， 我们要让这个 playbook 的作用是确保我们刚刚配置的 hosts 机器上 SSH 服务正在运行。现在我们这个 playbook 的内容就输入完成了。大家要注意 YAML 格式是不接受 tab 的，如果有 tab 在变量文件或者 playbook 里出现是会报错的，缩进的话只能用 space 作为缩进的符号。另外每一个键值对之间，在键和值之间这个冒号的后面一定要有空格，不然也会有语法错误。这个 playbook 包括了一个总的数据结构，这个结构包括了 hosts、 remote user 和 tasks 三个键值对。 hosts 的值指定了所有的目标主机， SSH 远程登录用户名为 Ubuntu， 要执行的任务 tasks又包含了一个结构，包括了 name 和 service 键值对。 name 的值是任务的描述， service 是 Ansible 的一个 module 模块，它的值表明了要远程控制 SSH 这个名字的服务，期望状态是已经启用而且是 started 的状态。
我们可以转去官网看一下 Service 这个模块的描述。来到 Ansible 的官网文档，我们去看一下所有 module 的索引。搜索 Service。点开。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模块可以加入哪些参数。Name 是必须的参数。Enable 和 State 至少要有一个填入。State 的 Started 和 Stopped 都是米等性的。就是说，如果服务已经打开了，这个 Started 就不会再执行了。如果服务已经关闭了的话， Stop 也不会再执行，状态也不会再变化了。下面我们运行一下刚刚我们创建好的这个 Playbook。我们就用默认的全局 hosts 设定。我们可以看到，在腾讯云两台云服务器上 ,SSH 服务都运行和配置成功了。我们这一次的演示就到此为止。我们下一节课再见。进一步通过实践项目学习 Ansible 的自动化部署操作，实现云端服务自动化部署。我们先开始实践一的内容。首先，在我们搭建了 Ansible 环境的基础上，进一步在腾讯云平台上利用 Ansible 自动化部署云服务器。在这一次实践中，我们要在腾讯云平台上部署两台云服务器的 NTP 服务，并实现服务的同步。参考这次实践的架构图，是通过一个安装有 Ansible 的终端机器作为开发机和终端，通过 SSH 协议将命令推送给两台腾讯云里的云服务器，其中一台作为主服务的机器要和外网的 NTP 服务器同步。这一次实践通过如下的步骤进行。首先准备工具和环境，为了演示方便，我们会准备两台云服务器和一台本地终端，一台用于开发 Ansible Playbook 的开发终端，也作为 Ansible 的服务端使用，安装的是 Ubuntu 的操作系统。两台云服务器 CVM 用作被部署的目标机器，这个我们刚刚已经演示过了 Ansible 的安装过程。然后通过配置一台 CVM 为本地的 NTP 服务器，指向中国的 NTP 服务器池当中的四台服务器同步时间，并向另一台 CVM 提供时钟参考。最后演示 Ansible Playbook 安装 NTP 服务，我们也画出了一个流程图，如右图所示。先配置 NTP 服务，将一台云服务器中的远程 NTP 服务配置好，然后重启 NTP 服务，再在另一个 CVM 上配置为本地 NTP 服务器，最后重启 NTP 服务即可。下面我们就开始演示自动化安装和配置 NTP 服务的过程。首先，我介绍一下这次演示中涉及到的主机。我们看一下云控制台，在云控制台中有两台云主机 CVM。这就是我们上一个演示中尝试聘的两台 CVM， 另外还有一台本地的 Ubuntu 虚拟机用来作为 Ansible 的服务端。在上一个演示中，我们已经在上面安装好了 Ansible 的框架，并且已经尝试了聘两个腾讯云中的 CVM。 在这台机器中，我们也配置好了两台 CVM 的登录权限信息。在全局 hosts 文件当中，我们这次的演示会使用特定的 hosts 文件，待一会儿我们在运行 Playbook 时会指向这个特定的文件。刚刚我们讲过这个实践的逻辑流程。我们这一次的演示最后要达到的效果，就是这两台云主机 CVM， 一台做另外一台的 NTP Server， 其中这一台作为 Local Server 要和中国的 NTP 服务器池的时间同步，而这一台机器要参考上一台机器的 NTP 时间。然后我们来解析一下这次实践中的 Playbook。 我们先从 Task 文件开始解析这个 Ansible Playbook 的结构。这次实践中的目标主机分成三种角色，我们可以看到 Roles 下面有三个文件夹，这三个角色就是 Common、Local Server 和 Others。
在这个 playbook 中，我们可以看到会先执行 common 部分的任务，然后执行 local server 的任务，最后是 others 的任务。 local server 就是用来做本地 NTP 同步的 CVM， others 就是另外一台 CVM， 而 common 是 local server 和 others 都要执行的流程。我们回到云控制台，也就是说这一台机器是 local server， 这一台机器属于 others 这个组，他们两个都属于 common 这个组。我们首先来看一下 common， 也就是 local server 和 others 组都要执行的部署流程。刚才我们已经讲了 ansible 的 task 是 yaml 文件，我们看到文件的第一行是三个中杠，这是 yaml 格式的文件比较正式的开头，在 ansible 中不写这个开头也可以执行。除了开头以外， yaml 还可以用三个点来表示正式的结尾，当然在 ansible 当中不写也是可以执行的，但是大家在看到代码中出现这些符号不用感到奇怪。这个 yaml 文件包含了两组数据结构，每一组表示一个步骤。第一组包含了 name、 service、 register、 ignore errors 和 become 几个键值对。这个步骤的作用是通过尝试打开 NTP 服务来检查是否已安装了 NTP 服务。怎样控制远程服务，我们在上一个演示中已经说明了，通过 service 这个 module 来执行。在这个步骤中，检查完的结果放在寄存器 NTP installed 当中。因为这个步骤只是确认，所以确认的结果不会停止流程的执行。如果尝试打开服务发现有错误就忽略，所以在这里我们 ignore errors 的值是 yes。 同时这个步骤需要速度的权限，所以设置 become 的值为 true 来提升权限。后面一个步骤是通过 ATP 安装 NTP 服务，这里的 ATP 是 Ansible 的模块，我们可以转到官网去看一下 ATP 的说明。这就是官网上对 ATP 这个模块的说明。我们可以看到 name 表示要安装的服务名称， state present 是指安装好了以后期望服务的状态是否存在， state present 是指安装好了以后期望服务的状态是存在。其实 present 也是 state 这个 key 的默认值，可以不写。回到我们的 playbook， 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 when 的条件，就是说 NTP installed 这个寄存器得到的结果是 fail 的失败时才会安装 NTP 的服务。 when 是 Ansible playbook 里的条件语句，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官网的位置。这就是官网中对 when 这个语句的说明。我们可以看到 when 后面的值都是一些逻辑判断语句，还可以有一些复杂的组合情况。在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到和我们使用类似的例子，把前一个步骤的结果存在寄存器里，然后在下一个步骤中判断这个结果，在不同的结果执行不同的命令。回到我们的 playbook， 我们这里是说 NTP installed 的这个寄存器的值是 failed 的情况下才会执行这个步骤，而这个步骤也是需要有速度权限的，所以我们的 become 也还是 true。 公共的部分看完了，我们再来看一下 local servers 和 others 的部分。local servers 和 others 的任务中都只包含了一个步骤。大家观察可以发现，这其实是相同的步骤，就是在 NTP 服务安装完成后，配置 NTP 服务并重启服务。把这两种角色的主机分开写任务，是因为它俩的配置文件的内容不同，我们可以利用不同的模板来配置不同的角色主机。 Template 刚刚我们在讲解的环节中提到过，用于利用 Jinja2 的参数功能实现动态修改配置文件。 Template 也是一个模块，我们去官网看一下文档，我们可以看到 Template 这个模块需要填入的参数，其中有两个参数是必须填的，一个是 DEST，
目标位置，一个是 ACRC 原位置，分别表示模板的原地址和目标地址。回到我们的 playbook， 点接 to 文件是指 Jinja to 的目标文件，稍后为大家解析。目标地址就是 NTP 服务的默认配置文件地址。 Notify 是 Ansible 中触发 Handler 任务的指令， Notify 的值就是指向 Handler 的名字。我们这里指向了 Service Restart， 我们来看一下相应的 Local Server 的 Handler 的目录下有没有 Server Restart 这个名称的处理任务。和任务定义的数据结构一样， Name 表示这个步骤的名称，Service 是指上一个演示中详细讲解过的模块，可以远程控制服务的。我们这里把 NTP 服务重启了一下，同样需要提高权限 Become Way True。 在今后的实际运用中要注意一下， Handler 是只会运行一次的，即使是被多个任务 Notify 过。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Templates 下的模板文件，这个文件是作为 NTP 的服务配置文件使用的，到时候会拷贝到杠 ETC 目录下。刚才我们已经看到这个任务了， Local Server 的 NTP 配置文件模板是这样，大家可以看到其中包括了两个带双括号的变量， Internal Networks 和 Remote Server， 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它们的定义。定义是放在 Group Boss 目录下，这个目录下面放了各个组各自的变量定义。这个叫 Local Server 的文件放置了所有 Local Server 这个角色的变量。刚刚我们看到的 Internal Networks 和 Remote Server 都可以在这里看到定义。这里需要注意的是，变量的定义文件也是遵循 YAML 格式的。我们的 Remote Server 填入了四个中国 NTP 资源池里的服务器，需要填入的是一个多行的字符串，这种字符串在 YAML 里是这样的格式，写值的时候用竖欠开头，然后提行写入多行的值。我们返回来看模板文件，结合刚才我们看到的变量定义，我们可以知道这个 Local Server 是会参考四个外部服务器的时间，然后会允许内网 IP 段的主机来访问，为他们提供时间参考。 Local Server 的部分我们就已经看完了， Others 的部分和 Local Servers 的部分类似，不同的是配置文件。 Others 把 Local Server 的内网 IP 作为 NTP 的服务地址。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变量的定义，Others 这个组中的机器都会将 Local Server 作为本地的 NTP 服务来进行时间同步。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总体的 Hosts 文件 Site.yml。 Hosts 文件里写了两台腾讯云服务器 IP 的地址，就和我们刚才定义的全局 Hosts 文件内容一样，包括了登录用户名和登录密码。一般情况下我们不应该用密码登录，因为密码登录需要把密码明文写在配置文件里，这样是不安全的。我们在这个实践中演示密码登录的做法，下一个实践中会使用更常用的密钥对登录方法。这样配置好了以后，就可以通过服务端自动登录远端的 CVM 并进行操作了。最后是 site.yml 文件，在 site.yml 这个 playbook 入口文件里，我们定义了主机的组别，所有的 hosts 是 common， hosts.all local server 这个角色的主机是在 hosts 里定义的，在 local server 下的这些机器对应的 others 组的主机对应的角色就是 others， 他们的登录用户都是默认的 Ubuntu 用户。我们的 playbook 分解部分就完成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实际的运行环境。这是上一次演示时我们使用的本地 Ubuntu 虚拟机，已经准备好了 Ansible 的环境。然后腾讯云中两个 CVM 的情况我们在最开始也看过了，现在我们在 Ansible 的环境下运行一下这个 playbook。
我们可以看到这两台机器上已经安装了 NTP 的服务，所以我们在这一部分已经跳过了这个步骤。运行完成后，我们在 ASUS 这个组上的机器做了一些更改。我们可以先登到这两台 CVM 上看一下运行的情况。大家可以看到左边的两个小窗口就是我登录的两台腾讯云的 CVM 的机器，右边这个是我们本地的 Ansible 终端机。我们首先查看一下 NTP 服务情况。大家可以看到 NTP 服务处于运行状态。我们看一下同步的情况。这一台机器是 ASUS 组的机器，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指向另一台 local server 的机器的，把它作为 NTP 服务器在进行同步。我们再看一下 local server 的情况。local server 的情况， NTP 服务也是在运行中的。我们看一下同步的情况。我们看到这台机器是向外指定了四台 NTP 服务在进行时间同步，和我们部署的期望相同。那么我们在这里再演示另外一种情况，当 NTP 服务本来就不存在的时候，安装 NTP 服务这个步骤不会被跳过。我们把 NTP 服务先删掉，再来演示一遍。这样我们在两台机器上都把 NTP 服务给删掉了。我们再运行一遍刚刚的 Ansible Playbook， 看一下另一种情况的运行状况如何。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两个错误，这两个错误是期望中的，因为刚刚我们把 NTP 的服务给删掉了，所以它找不到这个服务。在找不到这个服务的情况下，在下一个步骤 install NTP 这一步，它就没有再跳过了。我们来看一下两台 CVM 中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 NTP 这个服务已经安装并且运行了。在这台 local server 里面，我们也看到 NTP 服务是在运行中的。我们看一下同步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这四台外部的服务器和刚才指定的外部服务器已经有所不同。 NTP 服务刚刚才开始，所以可以看出 NTP 的时间同步包达到率还不是很高。我们看一下本地这台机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间同步的状态被清空了，要等一段时间这两台机器的时间才会同步起来。稍等一会儿我们再来看一下情况。我们在等了几分钟之后，可以看到两个服务器的 NTP 时间已经同步起来了。 ASUS 组的 remote 指向了 local server， 而 local server 的到达率也都不是零了，已经开始同步了。那么我们第一个实践的演示就先到这里。这节课我们会挑战完全无人值守的一键部署，实践自动化部署。紧接着我们来看第二个实践。这个实践比上一个实践的内容更复杂一些，结合了我们前三课讲解的内容。我们要在这个实践当中实现真正的全自动云端部署，练习在腾讯云平台上利用腾讯云 Python SDK 自定义镜像及 Ansible 自动化部署环境的方法，掌握云端全自动化部署的一般思路，看右边的
实践架构示意图。我们会使用刚刚演示的开发机和推送端，通过腾讯云 API， 利用专有镜像创建云服务器，然后利用 Ansible 实现小型 Web 应用的自动化部署。在开始演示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次实践当中需要用到的环境。和上一次实践相似，我们要准备好 Ansible 的开发环境和推送机。我们是使用一个本地的 Ubuntu 的虚拟机来作为本地终端的，其中要安装好 Python 的开发环境、 SDK 和 Ansible 的环境，然后准备好之前我们在第二课中做好的含有阿帕奇服务的自定义镜像、用于认证的密钥，还有我们用于部署的 Web 应用代码。右边的逻辑流程图是这次实践的流程。首先通过 API 创建 CVM， 等待 CVM 进入状态，然后绑定密钥，再启动。等待 CVM 启动后，运行相应的 Ansible Playbook， 最后实现一个全自动化的部署流程。我们在演示当中更进一步讲解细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正式的演示。在演示中，我们首先准备调用腾讯云 Python SDK 的脚本，然后准备 Ansible Playbook。第一课和第二课中，我们都使用了腾讯云 Python SDK 来调用腾讯云 API。我们这一课也是一样，和前两次稍微有一点不同的是，我们这次把消息对象的初始化定义放到了区块之外的全局区域。因为本身这一块定义的部分出错的几率不大，然后把等待实例变化的函数单独拎出来作为了一个函数调用。因为我们的步骤较多，中间有几个地方都需要等待实例变化再进行下一步工作，这个函数利用了查询实例状态的 API， 每隔5秒查询一次，等所有的实例都变成期望状态再返回。如果是等待实例关闭，还要额外等待10秒，避免后续操作时得到的状态还不可用。下面就是和之前相似的步骤，先实例化认证对象，然后是 CVM client 对象，再批量创建两个实例， instance count 等于2。在实践应用中，运维工程师可能会需要同时创建更多的实例，我们这里是一个小型化的例子。我们在创建实例时使用的镜像就是我们在第二课中创建的自定义镜像，其中包含了 Apache 2 的服务。虽然只有 Web Server 使用了这个服务，我们还是两个实例一起用这个镜像批量创建了，这样方便一些。接着是创建成功后，把两个实例的信息都填入后续需要用到的 API 参数对象当中，调用等待实例启动的函数。然后因为后面需要自动的修改 Ansible 配置文件中需要用到 IP 参数，需要把两个公网 IP 地址先记录下来，放到一个数组里。大家注意，从实例对象中得到的 public IP addresses 是一个数组，我们需要的是其中的元素，不然直接写入后，配置文件会有额外的中括号和引号，会引起后面的错误。再接下来就是常规的修改安全组，安全组放通了3344和8234两个端口。3344是我们第二课中阿帕奇服务使用的端口，待一会儿我们要通过这个端口访问网页服务。另外一个8234端口是我们后续要部署的后端服务的端口，稍后介绍部署代码时再为大家介绍。接着是常规的关闭实例，等待实例关闭，绑定密钥。在绑定密钥和后面的启动实例当中，我们放置了10秒的任务间隔时间。这10秒时间用于保证启动时密钥绑定任务已经完成。在实例配置更好时，可能不需要这个间隔时间，如果是更旧的配置，可能这个时间还要加长。大家在制定自己的流程时，还是自己要多跑跑看有没有这类时间配合的问题，要么就需要更多一些循环判断状态的逻辑流程来控制。好，接下来是把关闭的实例再打开。等实例变成 running 的状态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 Ansible 相关的操作了。首先我们假设创建的第一个实例是 Web Server， 第二个实例是后端 Node Server， 把 Web Server 的公网 IP
填入到 Ansible 的配置文件当中，然后再把 hosts 文件写入。在这里 hosts 文件内容还比较少，还可以这样以连接字符串的方式直接写入。在需要大量配置信息定制的时候，大家也可以考虑在 Python 脚本中用 Jinja2 模块来生成这个文件，动态的部分用双大括号填入即可。配置变量更新之后再加入安全间隔时间10秒，最后就是调用 Ansible Playbook 来运行准备好了的 Playbook。 最后部署完成，可以查看服务。那么这里就是 Python 脚本和腾讯云的接口部分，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 Ansible 的部分。这一次实践用的 Playbook 文件组织结构和上一个实践是类似的，这一次实践要部署的机器我们分为两个组，一个是 Node Server 组，一个是 Web Servers， 这两个角色就没有公共的任务。我们先了解一下被部署代码的结构，理解了被部署服务的运行逻辑，才能理解这些编排的操作究竟在做什么，为什么要这么做。在两个角色的 Templates 文件夹下是被部署的 Web 应用代码。我们将要创建的两台 CVM， 一台是 Node Server 作为 Node.js 后端服务，一台是 Web Server 作为 Web 服务端。部署成功之后，我们会访问的是 Web Server 的公网 IP 地址，带着自定义的端口号3344，是之前在镜像里定义的。这个 Web Server 里放有两个文件，一个是常用的 JavaScript 的库文件 jQuery， 另一个是我们一个简单的主文件。这个 index 文件中有一小段的 JavaScript 的代码，会调用 Node Server 提供的接口。我们在 HTML 文件里可以看到这个 AJAX 调用了远端的 API URL 接口，而 API URL 这个地址我们在刚刚的 Python 脚本当中已经配置好了，是 Node Server 的公网 IP 地址加上8234这个端口号。所以我们期望的部署结果是访问 Web Server IP 的地址加3344接口，打开的网页标题会是 TCCE 云端运维工程师高级认证实践4。然后我们会看到从这个接口调用来的结果。这个接口的返回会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 Node Server 的代码。 Node Server 的代码包含两个文件， app.js 是服务的入口， routes.js 定义了这个接口的返回内容。我们可以看到定义是调用这个接口就会返回部署成功四个字加感叹号。稍后讲解完毕，我们就可以实际来看是否能够得到期望的结果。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Node Servers 的部署。首先我们查看系统里面是否已经有了 Node.js 这个文件，代表 Node.js 已经安装好了。 STAT 也是 Ansible 的一个常用 module， 我们来看一下官网的文档。我们可以看到只有 pass 是必填的参数，表示需要查看的文件路径。回到我们的 playbook， 我们可以看这里有一个 win 的条件。在刚刚这个文件确认不存在的情况下，我们提升权限用 apt 安装 node.js， 接着和第一步类似。在刚刚这个文件确认不存在的情况下，我们提升权限用 apt 安装 node.js， 接着和第一步类似，确认 npm 是否存在。 npm 是 node.js 的包管理工具，我们要使用 npm 来安装后端服务需要的软件包。然后在发现 npm 没装的情况下，用 apt 来安装 npm。 接下来我们再确认一下 node.js 的安装情况，然后确认主目录下是否有我们存放的代码 node.js 目录。如果没有的话就创建一下，然后查看 node.js 的 express 模块是否存在。如果 Express 不存在的话就安装一下。
然后把我们准备好的两个部署文件循环的拷贝过去。再接着，我们使用了 shell 这个 module 执行 Linux 的 shell 命令，查看服务是否已经在8234端口运行了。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会使用 Node.js 来运行这个服务。在这里，我们使用了异步执行的命令，这样 Ansible 就不会杀掉刚刚启动的这个进程，也不会等待它的结果返回，让它自己在后台直接运行。在 Web Server 这边会相对简单一些，我们先确认 Apache 2服务的存在情况，在必要的时候安装，然后确保 Apache 2服务打开，最后把网页前端代码拷贝到 Web Server 上。拷贝完成后，会通知 Handler 把 Apache 的服务重启一下。在拷贝的时候，这里利用到了 Jinja2 的模板，把拷贝的文件来源名称和目的名称一一对应起来，用 withItems 进行循环迭代。在之后的 Ansible 版本中， withItems 指令会被 loop 统一替代，用法类似，效果是一样的。最后我们看一下 hosts 文件，里面是两个分组，然后定义了登录的用户为 Ubuntu。这个登录的私钥已经被我们事先放在了本地终端的目录下。在 Python SDK 的腾讯云 API 调用中，我们为两个新创建的实例绑定了密钥，直接可以免密远程登录进行操作。前面的这两个 IP 也会动态替换成新实例的 IP。 下面我们在本地终端里运行一下这个 Python 脚本，看是否能实现一键部署。我们可以看到两个新实例已经创建成功了，现在开始等待实例状态变化，然后修改了安全组，关闭实例也成功了。我们现在在等待关闭实例，关闭实例的状态需要我们多等待一会儿。好，我们现在两个实例都变成了 stopped 的期望状态，绑定密钥也成功了。在绑定密钥和下一步之间，我们放置了一个任务间隔，现在启动实例也成功了，现在已经改变了 Ansible 的配置，现在已经进入到了 Ansible 的 Playbook 的运行环节当中。我们可以看到 Ansible 的 Playbook 在执行当中，需要部署的代码也已经部署到了相应的位置。我们在 Node Server 上已经安装好 Node.js 和 NPM。 好，我们现在部署已经结束了，在我们的脚本提示当中要求我们去查看这样一个 IP 地址加3344的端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一键部署是否已经成功了。我们在浏览器中访问这个地址，我们看到了部署成功这四个字和我们期望的实践结果是相同的，我们的一键自动化部署已经成功了。我们最后的这一个大的实践演示就到此为止。最后我们总结一下这一课的内容，我们在这一课中介绍了自动化编排的应用场景，学习自动化编排工具的功能和常见自动化编排工具的特点以及比较。在技能方面，实践了 Ansible 的环境搭建，利用 Ansible 在腾讯云上进行自动化编排，最后实现了一个完整的自动化编排流程。希望大家在今后的工作中根据自身的需求打造出高效的运维流程。我们这一课实现自动化编排就讲到这里，大家下一课再见。